宦相私金，拥兵谋反，你还妄图谋害太子殿下？太子殿下，你无恙吗？杜衡，这跟下官又有什么相干？赵雍用那么多的金帛养着你，喂着你，可你中书令你疯了吧？无凭无据，污蔑朝臣，为了社稷陷害我。 谨遵监国之命，毒死了赵雍，是你吧？你大胆！事已至此，你还在这儿心存侥幸，岂可攀扯？证据呢？说我谋害太子殿下，人呢？谁来指证我？你们说的话，朕大概都听到了。陛下。他说的没错，证据呢？陛下圣命，陛下，臣请三思介入。三思介入就大可不必了吧？你要证据，殿下没有，但是证人嘛，带上来。 李百昼，要不是杜衡，我这条老命就葬送在你手里了。殿下要臣选择，现在你和他的关系干干净净，一笔勾销，觉得接下来谁会取胜，谁才是强者？ 觉得忠于谁有益，你好自为之。臣谨遵令旨。臣请陛下圣断。 事情已然办到这个地步了，剩下的事还是交给太子来办吧。陛下。